分手了，我不能跟你在一起啊。我们在一起这么多年了，你给我好好讲。你走，你走，你走，你走。我不要。喂，杰米，我男朋友要跟我分手，你可以过来载我吗？他是谁啊？不要我告诉你，这个世界只有懒女人，没有丑女人，你想让他后悔吗？Panda, I got brides in Atlanta, just to me in the family, credit cards and the scammers, hitting the licks in the band, legacies. You 现在什么事情？你已经很丑了，你还在那边跟我无理取闹。我已经每次带你出去，我已经很没有面子了喂，你还想要怎样？啊？现在要做梦，做梦你还这样子嘞？你现在会应我哦，你现在会反嘴哦，你现在觉得你自己是谁？现在是我在赚钱，你懂吗？你有做过什么事情？你只是我身边一个好像一个嘎嘎这样吧，你懂吗？黑又黑过人，丑又丑过人，眉毛又黑过人。可是你看一下你的样子，你要怎样出去做工？你吓到人家，你懂吗？我又怎样带你出来？每次我要这样带你出来，我带别的女孩子出来，你又要吵。我带你出去，你能看人呢？你自己照镜子，你自己照镜子。你我的面子放哪里？不要我的面子放哪里？分手啊！分手，这一次真的分手啊！分手，这一次真的分手啊！我不能顶啊！真的，真的，你真的很，我不能打你了，真的。你走，你走，你走，你分手了，我不能跟你在一起啊！我们在一起这么多年了，你跟我好好讲，不要。没有用，在一起这种也是没有用啊！你看你的眉毛，你最终你看你的眉毛。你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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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走。我男朋友要跟我分手，你可以过来载我吗？我对他不好吗？都在一起那么久啊，说分手就分手。男人都是这样的啦，喜新厌旧，也喜欢那种身材好啊、脸又美啊、又会撒娇的女人咯。我有在撒娇啊。你撒娇应该是초코모피는조각시켜놓고고소한우유한잔을기다려요오빠고나고꼭마주앉아서유你什么意思啊？没有啦，因为我真的不敢想象嘞。啊，你继续讲。我根本就是尽量做好女朋友的本分罢了嘛，每天打扫要干干净净，洗好衣服，做好饭等她回来，我这样有错吗？所以咯，她根本就当你是嘎嘎而已啊，而且你还是个免费的嘎嘎嘞，她要被屌哎！不要我告诉你，这个世界只有懒女人，没有丑女人，你想让她后悔吗？那我该怎么做？你快点教我，快点教我。我最近都在用白雪雪这个产品，可能你太伤心了吧，没有注意到我。你看到吗？我变白了。怎么还留着我这么丑的时候啦？妈妈去拿去，保证见效哦。
滴答滴答滴答，孤单和夜压了吉他，那温热的曾经冷掉的歌也唱。雨落滴答滴答滴答，寂寞在旁不说话，没有了你的消息，我还在害怕。我一定要变漂亮。哎，都已经试了三天，哎，不管，先试了再说。哇，真的是美女耶。以前一个朋友哎，我上个厕所了。你最近过得怎样？过得怎样关你什么事啊？不是有女朋友了吗？那个是我朋友罢了。我们先喝一杯吧。我们还有机会再回一起，可能。